谁能拒绝在睡前刷一集荒野生活？它是失眠的终结者，看完保证你能美美进入梦乡。男人来到被积雪覆盖的小木屋，树林中的雪景如诗如画，他可以在这里度过远离喧嚣的完美一天。一场百年不遇的大雪过后，东欧大陆的森林被厚厚的积雪包裹起来。阿强开着4驱雪地车飞驰在积雪之上，这样的天气是放松心情的最好时候。他正火急火燎地赶往丛林中的小木屋，准备在那里住上一天，享受一个人独处的快乐。由于开得太快，雪橇上的炉子被甩了10米远，他只得小心翼翼地把它重新搬上去。此时天空还飘着雪花，气温也非常低，他要尽快赶到小屋才行。重新把雪橇挂在车子上，马不停蹄地开了2个小时，终于到达目的地。寒冷的天气让他动作不便的手，把沉重的壁炉搬下来，放在小屋旁，先欣赏一下周围童话般的雪景，整个人心情瞬间舒畅起来，一路上的艰辛都变得很值得。等稍微